听众朋友，希腊总理齐普拉斯昨天周日向欧盟递交了一个新的削减债务的议案，期待此一议案能够获得今天将在布鲁塞尔举行的欧元区首脑峰会的首肯，与欧盟达成一致，以避免希腊陷入债务违约，从而退出欧元区，甚至退出欧盟。而希腊必须在本月底，也就是6月30日之前，偿还国际货币基金组织15亿欧元的债款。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拉加德上周四已经下达了最后通牒，倘若希腊在6月底未能偿还债务，那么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将确定希腊违约，并且采取相对应的措施。也就是说，倘若希腊与欧盟不能在本周达成协议的话，那么悬挂在希腊头上已经好几年的德莫凯利斯剑或许将真的掉下来，希腊或将陷入财政破产，并且因此而退出欧元区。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希腊与欧盟谈判的最新进展。希腊极左翼政府五个月前当选之后，就随即与欧盟展开了有关缓解债务危机的谈判。昨天周日，希腊总理齐普拉斯递交的最新缓解方案被欧盟认为有进展，并且已经递交给希腊的债务方、欧盟委员会、欧洲央行以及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今天上午当地时间11点，齐普拉斯在布鲁塞尔会见欧盟委员会主席容克、欧洲央行主席特拉奇以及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拉加德，就希腊最新提出的减债方案继续进行谈判。目前还很难预测希腊的新方案是否将赢得三驾马车的认可。欧盟委员会主席容克在会议召开之前就谨慎地表示，他不能肯定今天是否能够就希腊债务问题达成协议。他说，虽然希腊的新方案同之前的相比较是一大进步，但是依然存有不足。就在希腊以三驾马车展开谈判的同时，欧元区19国的财政部长也共同汇聚布鲁塞尔，商讨应对希腊危机的对策。当然，欧元区最终将做出何种决策，今天晚间举行的欧元区首脑峰会或许会一见分晓。那么希腊与欧盟难以达成协议的症结究竟是什么？希腊方面表示，希腊已经做出了多次让步，包括有关取消提前退休金以及降低企业税等等，但是希腊政府在以下几点上绝不退让，那就是恢复劳工法、停止降低工资与退休金等等。希腊希望与欧盟达成的方案能够彻底的缓解希腊的债务危机，也就是要求削减债务，并且与此做出相对应的让步。就在布鲁塞尔与希腊展开紧张谈判的同时，大批的希腊人开始从银行取出存款。希腊央行行长警告希腊银行界，今后的一周将是十分艰难的一周。根据来自布鲁塞尔的消息，欧洲央行董事会今早召开会议，讨论如何应对希腊急需的现金需求，仅今天一天就有10亿欧元的取款单，而上周希腊国民从银行提取的金额超过40亿欧元。另外，今天大约有数万名希腊民众汇聚在希腊议会大门前声援政府，继续抗议布鲁塞尔的财政紧缩政策。上周末在欧洲多个城市都举行了声援希腊的示威活动。倘若希腊政府为达成协议而不得不向欧盟做出退让，那么齐普拉斯的协议很可能会遭到希腊议会的否决，这就意味着希腊将又一次举行提前立法选举，希腊的债务以及政治危机将进一步加剧。我们知道，希腊债务危机已经持续了将近6年，期间也出现过多次所谓的最后期限。欧盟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以及欧洲央行曾经多次呼喊“狼来了”，威胁希腊即将违约，其后果将不堪设想。对此，有业内人士解释说，事实上，希腊债务的最后期限被一推再推，而这一次是真正的最后期限，没有再后退的可能了。拉加德对最后期限可能还将有所通融，也就是说，在今后的一周内，希腊危机无疑将继续成为舆论关注的焦点，而且不排除在6月30日之后，希腊与欧盟依然在继续为达成协议而举行谈判。听众朋友，今天的要闻解说是由杨梅编播，要感谢 Alex 的技术合作，更感谢各位的收听。